著名的文人，来搜罗天下所有图书，编成一部大书。这部书大到什么程度呢？自从有文字以来，经史子集百家之书，至于天文地理、阴阳医铺、僧道技艺之言，被记为一书，无厌浩繁，不怕大，越大越好。第二年这个书就编成了，这个书朱棣给他命了一个名字，叫做文献大成。朱棣看看这个书心里很高兴，但是他发现啊还有很多的书不完备，于是又命令曾经帮助他出谋划策打天下的这位和尚，叫做姚广孝的人，再领衔编撰一部大书。这个书什么时候完成？一直到了永乐五年完成。这个书就是后来被称作的永乐大典的这样一部大书。永乐大典是中国古代的一部大型类书，全书一共22937卷，装订成11095册，总字数约3.7亿字。他把各种书收集到一起，按照朱元璋洪武年间颁行的一部运书《洪武正运》，来根据不同的内容分为不同的类。全书集录上自先秦下至明初的8000余种古书资料，它保存了明代以前大量的哲学、历史、地理、语言、文学、艺术、宗教、科学技术等方面的文献资料，是非常宝贵的古代文化遗产。永乐大典编纂啊，一共动用了3000多人呢，花了3年多的时间，是一个盛世。这个盛世啊，是中国文化史上具有里程碑意义的，很多的书、失传的著作，通过永乐大典得到了保存。到了清朝以后，一些失传的书没有了，从哪儿去找？永乐大典里头。一直到解放以后，我们有些书失传了，还从永乐大典当中又集出了一些书。我们在说永乐大典的价值的时候呢，我们还应该提到一句，永乐大典所收的书，一个是它的量大，再一个呢，它是原原本本，一字不加删改都收了进来。所以永乐大典它的可贵之处，就是它保护了原始的中国传统文献。由此我们可以看出，永乐大典的价值确实非同寻常。那么500多年过去了，当时花费了那么多的人力、财力、物力的永乐大典，后来处于一种什么样的状况？它的命运又究竟怎样？永乐大典的命运很坎坷、很复杂。大家知道，明朝是在永乐19年正式迁都北京。永乐大典编成以后呢，就把这个书呢运到北京来收藏，但是永乐大典曾经遭过一次大的恶难。什么难呢？嘉靖年间，嘉靖36年，宫里头着了一场大火，3大殿全烧了，很快就要殃及到收藏永乐大典的书库。嘉靖皇帝非常着急，要求官员们马上动员人力抢救，一天夜里头下3-4道诏书。嘉靖皇帝啊，对永乐大典情有独钟。后来他就想到，这么一部大书，如果万一着了火，祖宗的留下的东西没有了怎么办？应该抄录一部。但是这个工程啊确实太大了，虽然大，到他晚年这次大火发生以后，他还是决心抄了一部，一直抄了好几年，到他死后的隆庆元年，这个书才抄录完。这个抄录完的书呢，分2地方存放。
大家知道现在在世界上永乐大典没有多少了，大部分都毁了，而且毁的呢就是嘉靖皇帝抄的这幅。嘉靖皇帝他所看到那个正本哪去了呢？下落不明。到清朝乾隆年间，这个篡修四库全书的时候，嘉靖时期誊录的这份永乐大典的副本就已经缺了2422卷，1000多册就没有了。到了嘉庆道光年间，都是清朝修大清一统制的时候，又有100多本的永乐大典被这个参加编写书记这些官员偷走。偷书怎么偷啊？这个永乐大典很大呀，这个本子如果从皇宫里头拿出这么一个大本子带着包袱，那看门的宦官